โกซีสู่ทางเพียงเมียเน่งอตนวยอดีกมามาชาเกะเถมยรีบะพระคลีเมียอเมยเขาะเร่ตันญาล่าเพียงไนเซียญินกวนวยชาปะเกดจาโนมีเตเนชั่นเน่นูรน้องตาขึ้นละกัน Hail, i 要你告诉 you're in though don't 缅甸这次发生了七点九级的地震，并且这个震源深度是三十公里，它属于一个浅源地震。我们在看到预警的时候，觉得这是一次非常严重的灾难了。灾区现场的这次有效的行动，那我希望正是建立防灾减灾体系最佳的时机，里面涉及到很多内容，都是真真正正、切切实实。 能帮助到人们的内容，包含着应急避险，包含着公共卫生，包含着水处理、防疫，啊，包含着心理安抚。那防灾减灾的体系建立，我相信会通过这次灾难，是一次最好的启动的契机。希望大家都能伸出援手，更希望大家都能参与进来，让我们都去贡献一份力量。 众志成城的度过这个困难，衷心希望我们所有关注这件事的朋友们，让我们都成为一束光，在这个艰难的时刻，给予这个地方温暖。呃，我来自广东东莞蓝天救援队。好、啊，这次我有，呃、啊，这次我们也有很大的感触。第一个，第一个。 当地的华人对我们的帮助很大，我们需要什么物资的时候，他们就竭尽所能地去帮我们去寻找，这让我们非常的受感触。第二个，我们看到了我们新一代的华人，看到这些零零后的年轻人，他们都非常的积极向上，他们也在为这个国家积极的工作，积极的学习，他们也有很大的梦想，要到中国去留学，这是这一点是非常棒的。 我係香港藍天救援隊隊長關明心，我哋三月廿八日接到緬甸地震七點八級，我哋要組織埋我哋隊員預備咧去做一個救災嘅工作。因為咧，我哋知道災區咧嗰個路面情況咧，同埋有機場咧曼德勒嗰度已經受損，我哋要飛去仰当嗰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咧因為。 個交通嗰邊，我哋唔可以太大多重型嘅装备，我哋只系可以组织咗我哋要去灾區，可以协助到我災场嘅人员。我是南京蓝天救援队的一名队队员，在此非常感谢云南商会及其各位志愿者的付出，是你们的付出，让我们更专注于救援行动，成为我们最坚持有力的後後盾，为此次救援提行动提供了极大的帮助。 在此非常感谢你们的付出。灾难无情，人间有爱。全球华人共同努力，抗击疫情。我们的华人在当地团结友爱一致，这种力量我们相信很快能把我们的家园重建起来。加油！